不想结婚的人都是还清了姻缘债的人吗？为什么佛家说此生的姻缘是还债的呢？背后究竟藏着什么不为人知的因果？俗话说，百年修得同船渡，千年修得共枕。古代中国讲前缘今生，其实并非没有道理。佛说人与人之间有四种关系，足以说明人与人之间的缘分是如此的妙不可言，即讨债、还债、报恩、报怨。缘分是人与人之间的感情羁绊，夫妻之间自然也离不开这四种关系。楞严经上说，如爱我心，我怜如所，以是姻缘，经百千劫，常在缠缚。为什么有的男女见到对方的第一眼就觉得这个人仿佛在上辈子就已经见过无数次，对对方没有来由的喜欢和信任，自然而然的结为夫妻之后依旧恩爱有加，琴瑟和鸣。为什么老一辈人经过父母之命媒妁之言，即便没有什么感情，婚后也能和睦的白头偕老，彼此守望一生？为什么同样是一辈子的夫妻，有的人却如同欢喜管家，非要相互折磨，明明三句话必须拌一句嘴，却还能把日子过下去？为什么恩爱者分离，两个两情相悦的人偏偏受到世俗命运的阻扰？其实所有令你疑惑不解的问题都有各自的因果，一切相遇因缘而起，因念而生。我们常常把世界上泛滥的欲望当作爱，其实在今生结为夫妻的人必定都是前世姻缘，夫妻之间有一条能量带相连接，因为冥冥之中一切早已有了安排，有了注定，所以两个人不论相隔多远，这种夫妻情缘和儿女情分都会牵引着他们的相遇、相识、相知、相爱。所以我们才说千里姻缘一线牵，因为前世的各种纠葛，来生才能够生活在一起。夫妻是缘，相遇是债，前生不欠，今生不见，继续前世的缘分，直至彻底偿还才算了去因果。所以还有一句话叫相遇为了还债，恩爱是为了了缘。席慕容在著名的诗篇回眸中曾经说过一番意味深长的话，与姻缘债的因果息息相关，积前世500次回眸才换得今生的擦肩而过。其实之所以现在单身男男女女如此之多，除了一些现实因素之外，更多的是他们还清了自己身上的姻缘债。年轻人不想结婚是因为姻缘债还清了吗？婚姻中的因果有多少人能够看得清呢？古人曾说夫妻是前缘，儿女缘宿债，故两个人成为夫妻是愿力和业力的结合。我们的社会发展了几千年，婚姻中的因果看似复杂，其实极其简单。这几千年里有很多灵魂投胎了很多次，宇宙万物的生成还灭既与姻缘聚散有关，在注定的姻缘际遇里，我们的选择都别无选择。很多人这一世投胎的目的就是为了了却因果情债，所以你会遇上什么人爱什么人呢，都是注定的。因为在前面的许多事你们都纠缠不清，如今所发生的事都是该发生。等你们各自完成了各种任务和目的，等到你们身上的缘分因缘具足的时候，就不会再与对方相爱相杀。好比每一次的投胎都会造业产生冤亲债主，导致了生活中婚姻中处处遇到不顺。好比你上辈子如果欠某个人太多人情，那么因业力产生的拉扯就会在今生续上前缘，你们就有可能成为夫妻或者对方的父母，直到这个债务拖拖拉拉彻底还清。就像白念子与许仙之间那样，只有我们宿世的姻缘情绪或者家族的业力都会卷进一个人的姻缘债中进行同步了却。特别是儿女缘分表现得更为明显，主要是看几个人之间三生的恩怨是怎样纠结的。如果说你的孩子是个不听话的混世魔王，那么你就要付出足够的辛酸和汗水偿还前世欠下的债，因为他有可能就是你上一世辜负过的情人。当累世的宿命纠缠彻底了结了，一切也就顺利。这就是为什么夫妻之间的缘分总有债来牵扯的原因，也是为什么很多夫妻表面上看起来不般配却能走到一起生儿育女的原因。与此同时，当一个人这一世以前的姻缘债全部了去以后，那么他的身体和事业会越来越好，却不会再遇到想要结婚的人，他的灵根会被唤醒，灵气也会越来越足，也能更加理性的对爱情和婚姻进行看待与思考。所以现在单身的人越来越多，其实每个人身上都背着姻缘债，结婚呢是为了还债，不想结婚则是还完了债。好比旧社会男尊女卑的社会背景之下，男人三妻四妾很常见，而女人呢就必须恪守三从四德。无论是恋爱关系、婚姻关系还是家庭关系，对感情中的女方都有数不清的条条框框，她们像狗、像猫、像金鱼、像老鼠，什么都像，就是不像人。荒谬的封建迷信蛊惑了人们的思想，导致女性被当作物品，被随意典当置换。即使到了大户人家，过上了锦衣玉食、穿金戴银的富贵生活，妻与众多妾室还为了争夺唯一的夫互相算计。但是所有的因果终究是要偿还。新时代女性地位有了提升之后，不少男性感慨当今社会娶媳妇生子越来越难，以前女性再漂亮再文静再聪明也只是男人的陪衬，只有生了孩子为家族延续香火才能得到认可。可现在的婚姻制度不一样，没有残酷的社会制度无限制地压迫女性，即便男大当婚女大当嫁流传了几千年，
但是现在的男人结婚越来越晚，甚至成为不婚族，不想找对象，不想谈恋爱，更不想结婚。有的人可能会说，当今的年轻人思想开明进步了，一个人逍遥自在，快快乐乐的有什么不好？其实这是因为这一批人是姻缘债还清了，身上的灵性被唤醒之后，就对婚姻没有了期待，并且当他内心变得越来越干净的时候，往往不会把婚姻当作是圆满人生所必须的程序，反而身体的欲望越来越少。在70年代80年代的时候，男男女女都是抱着美好的幻想走进婚姻的殿堂，夫妻俩只要勤快一些就能养家糊口，丈夫只需要负责在外面闯荡赚钱养家，一家人的生活就不会太差，而妻子负责照顾好家里的一切就行。可是如今这个社会，似乎真正能够从婚姻中获得幸福的人并不多，男人勤勤恳恳的工作不足以养活一家老小，女人不仅要上得厅堂下得厨房，还要在职场中奋斗出一片自己的天地，即便这样，就算是再努力还是只能拿死工资，这也让年轻人害怕婚姻的原因所在。可能正是因为拜托了婚姻债，所以昔日被蒙蔽的众生都清醒了吧。